民众党的副总统参选人，新光集团的大公主，嘛是民众党的不分区立委吴欣盈，无因为选举就停止掉立委的工作，早起一透早也是到立法院来办公。也毋过因为伊新光集团家族的背景，所以民众党也是去互质疑，无法度甲财团来撤离。吴欣盈一透早接受到访问，是来强调讲，袂当用金钱来量度一个人是毋是爱国。不好意思，我戴个耳机，我把耳机拔掉。今日这透早，民众党副总统参选人嘛是现任的立委吴欣盈来到立法院办公，看到这些媒体记者，还阁无啥关系。OK， 是这样好不好？我们可不可以就你们大家先把你们要的问题问一遍，然后我就大概回答一次。登记后，头一摆接受访问吴欣盈有问到讲，面对新光集团家族的背景，伊的财产嘛未公开。有名嘴你讲，伊伫英国伦敦有一笔6亿6千万的房地产批评郭文铁，你话讲拍赌财团是画画的尔。不应该用钱来衡量一个人是否爱不爱国。So 我就讲说 ，Don't use money to measure my patriotism。我对台湾的一些关切的议题都是不改变的。态度真坚定，不过主席郭文铁今日一讲讲这段话嘛是焦点。我跟你讲，我们8大行业礼拜六、礼拜天生意不好，你知道？所以表示台北的男人去8大行业是为了 business， 不是为了娱乐。你知道主席常常会失言嘛，所以你们也不要因为知道说打完公外。闽南话比中文讲的较好，所以你们不用再挖这种洞给我跳。我想我是 focus on 政见。英语、台语拢会讲。吴欣盈参选副总统，伊讲伊袂请假去选举，会尽量配合郭文铁的行程。另外一方面，郭文铁5万的南北合作，就算总统无希望，也不过地方看起来效果袂歹。台中部分看起来就我们感觉还是一片祥和，像昨天台中有3个区域的立委的参选人，那建总成立是他们也都邀我去了。透早甲国民党做伙开记者会，蔡壁如见台中第1选区，甲国民党做伙行出一套甲党无同款的南北合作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